今天来吃重庆风味的牛蛙了，这儿的环境贼适合拍照打卡。霸道，确实霸道。还有个轻轨售票机，先来酱汁儿吧，也是第一次吃这样的蘸料。这锅老大了，牛蛙个头也可大了，看大牛蛙，这个越吃越麻，我现在嘴唇都是麻的，跟过电流一样。贵妃入狱了，牛蛙可入味儿，老麻了，又麻又辣，给我吃懵了。这件这个蛙真的是巨嫩，配上这里面的小料，里面有芽菜什么的，特别好吃。这个肉一缩就下来了。炸的大牛蛙，趁着刚出来赶紧吃，外皮很酥脆，再蘸着汤汁，又开创一种新吃法了。蜜瓜冰汤圆儿，他家甜品又好看又好吃，很清爽，辣懵了，来上一口可解辣。地花是这种重庆口味的，麻麻辣辣的，一定要来试一下。吃完牛蛙，最后来个土鸡蛋炒饭收尾。